2016年11月14日，新西兰当地时间凌晨12时02分，南岛中部发生7.8级大地震，震央位于南岛最大城市基督城东北偏北约90公里处，震源深度为23公里。据报位于约300公里以外的首府威灵顿亦都有强烈震感，相隔5到几个小时，同一地点再发生规模6.5级强震，震源深度10公里，剧烈摇晃造成街道破裂，房屋损毁。是次地震更加引发400多次余震，据 USGS 探测，其中3次达尼克特制6级以上，震源深度均少于10公里。地震更在东部沿岸引发最高达3至5米海啸，为新西兰近38年来最大规模海啸，居民需往高处避难。基督城以北沿岸著名旅游城新海富拉，多栋建筑物倒塌。通往小镇的道路被泥石流阻断，多处地区电力和通讯中断，小镇进入紧急状态。地震发生的时候，当地约有1000名旅客，旅客形容好像一直摇一直摇，永远不会停下来，整个房间都疯狂摇动，东西一直掉下来。当地道路被震坏，出现深坑，土地滑坡造成数百吨岩石滚落在高速公路上。当局警告，由于灾区接下来可能会出现强风，或者会造成更大的山体破坏，附近多处也都发生山体滑坡，刺断高速公路，倒断河流，形成掩塞湖，构成随时缺堤的威胁。至于震央附近城市北坎特布里，多处地裂路陷，重创当地经济、农业和畜牧业，大量建筑物倒塌。Fear in their eyes as the aftershocks continue following a massive earthquake that has caused widespread damage across the country. Kia ora, good evening. From just north of Christchurch, where aftershocks continue to rattle nerves. Urgent assessments are still taking place tonight after a destructive earthquake caused extensive damage throughout the South and North Islands. 2 people have been killed, towns cut off and major roads destroyed. What's going on?It's usually a picture postcard coastline, but today this iconic stretch of road was brought to a standstill. Massive slips, rocks and debris blocking the roads both north and south. Kaikoura is completely cut off. Help. And get me out. This was hard. Sorry. Do you want us to... It's in the Christchurch ones.And let's just put it all back. The earthquake's impact can be seen right across the region. This one was very violent. We're in a caravan and it shook it off its foundations. Dozens of decent aftershocks also kept coming, one during this residence briefing. Hundreds of tourists were also caught up in the chaos. The earthquake last night was...just so devastating and shocking. It knocked me out of bed. Things fell in the room that I was staying in. The hotel that I was staying in is now, you know, condemned. I can't return. Sewage systems are broken and power is still out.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 for us is making sure that visitors and residents have sanitary services. So obviously there's a lot of people still in town. We need to make sure that their sewage is disposed of cleanly. One elderly man died here.At the historic Elms homestead, and another was pulled from the rubble. The injured were flown to get medical attention. Further north at Bluff Station, this farm cottage was shaken from its foundations. His bed would have been in this corner here, and before the earthquake happened, he would have rolled out and gone out the door here.Built on a fault line, it felt the full force of this morning's powerful quake. And so too did the worker who lives here. He was in bed when it began shaking. 民防部长布朗尼指，一艘海军多功能军舰已经前往灾区，1支20人的搜救队及2只搜救犬已经展开搜救工作。新西兰总理临时取消到访阿根廷的计划，转到海富拉视察。总理称，灾区被彻底破坏，重建可能需时数月。灾区损失可能高达数10亿美元，至今地震造成至少2人遇难。11月18日，新西兰官方地震监测网站表示，
这次大地震让南岛北部的坎贝尔角向北岛方向移动了超过两米，同时向上升高近一米。至于地震监测网站 GeoNet 利用 GPS 观察地表，地震重灾区海库拉亦被发现向东北移动一米，上升近70厘米。此外，海库拉居民发现地震令海床大幅度升出水面，有巨大的鲍鱼和龙虾等深海的生物升出了陆地。居民称实在太神奇了，从未见过这样的情况。然而早在这次大地震发生的8日前，2016年11月6日的主日讯息已经郑重警告，由于 Planet X 经已相当逼近，导致地球内部能量和板块活动持续加剧，接下来地震将会持续加剧发生，威力亦有增无减。是次新西兰地震事件名正2012荣耀盼望讯息的前瞻性警告及 Planet X 对地球影响的真实性。同样早于五年前2011年6月12日，2012荣耀盼望第72篇，尤华牧师亦都分享到，地球的地心本身是一个 plasma 的导电体，当受到星体电珠的引力和放电现象影响，就会令地壳板块活动加剧，引发大地震。但再多一步了，再多一步呢，其实地球中间不是一嚿铁心，即是不是好像那些那个专家教你的，其实地球中间是一个 plasma。 这个 plasma 呢，它为什么不告诉你，它告诉你你就立刻知道，为什么我会知道日本今年开始有事，因为呢地球中间是一个 plasma， 它是产生电磁场之外呢，它能够将所有中子风这些能量打下来的太阳风。所以你明白为什么呢？ Exactly 在311那天呢， Eleni地球和太阳成为直线，但同样同一日地球正食正一个太阳风，就是同一日嘛。所以每一个行星一次成为一直线的时候，它就会直着好像天线咁放电向外放。如果引出的星球越多的话，那放电的现象就每一个星球都有现象，而并且放电的量就多了，因为那条导线短嘛，个阻力低嘛。所以越多行星成为一直线，咪出事吉紧紧要，就咁简单啫嘛。但系好多科学家、地震学家，佢宁愿上吊啊，佢都唔俾你讲出呢样嘢，因为呢样嘢完全使佢冇反省。所有小学生都计得到出嚟，以后你永远知道地震一定系边个时间。譬如好似我而家呢一份嘢，呢一份嘢咧就系一个嘅大学嘅一个教授咧，佢列出咧过去呢几年当中咧。接近100个地震都是行星列在直线的时候所产生的。是啊，就是这么简单，就是放电。尤华牧师在更早的2010年12月5日2012荣耀盼望第47篇亦都详尽分享到，地球与太阳和月亮连珠形成日食、月食等天文现象，当星体连成一直线，引力互相影响，地球地壳板块活动亦都会加剧和形成大地震。六年前，尤华牧师经已率先警告，地球形成大地震的原因同地球与太阳、月亮的距离和位置息息相关。所以近日适逢地球遇上近68年来最大最光的超级月亮，意味着地球和月亮的距离比平常更接近，仅有 35.65 万千米。这个时候的星体引力极容易触发地震，而同一时期就发生了新西兰大地震了。因此近日超级月亮和新西兰大地震更加成为新闻热烈讨论的话题，再一次明证2012讯息的准确性，世界确实是围绕着2012讯息而转动。尤华牧师早已在2012荣耀盼望讯息中预告，世界越走向终结的时候，因着星频的改变，人类就越是走向人性两极化的阶段。这个现象不单止在香港过去的立法会选举里面看见，就是一种前所未见两极化的社会撕裂现象，甚至今次美国总统选举亦同样出现前所未有的两极化现象。支持希拉里的选民将特朗普视为狂人，美国历史上从未试过让一名言行惹火、口沫遮拦、任意侮辱女性、不守信用、花花公子式的富商成为白宫的新主人，但是支持特朗普的选民亦视希拉里为邪恶影子政府的棋子，代表着传统精英阶层，导致美国债台高筑，令人民成为他们的奴隶，所以亦不能够让他们再继续掌权。因此今次美国总统大选是历年来最混乱、人民最为两极化的选举。然而大选已经结束，特朗普当选为美国总统，但社会的撕裂并没有因此而画上句号，相反是更为对立、火上加油。有人因为支持特朗普
而在街头被打以及抢掠。在特朗普胜出之后，全美各地发生反特朗普浪潮，进一步应验人性两极化的预测。大家更可以看见，甚至报章亦是用两极化为标题，进一步应验日华牧师过去所提及将会出现人性两极化的现象。以往从来没有出现过的词汇，现时却成为了报章的标题。人们更称美国要展开内战，就好像早前主日提及的英雄内战，参战双方都认为自己是为着国家的大义着想，因而同对方开战。在特朗普胜出之后，多个城市爆发示威。特朗普爆冷当选美国总统，触发全国多处有反特朗普示威。在民主党传统票仓加州，有示威者在示威期间占领马路、烧垃圾桶和破坏商店。美国总统大选结束之后，多个州份陆续公布结果，特朗普大部分时间都领先民主党的希拉里，触发全国多个城市有反特朗普示威。在民主党传统票仓加州，示威者声势浩大。在奥克兰市，有示威者攻击商店，有商铺门口的玻璃破裂，警方指有五间店铺受到破坏。示威者又将街上的垃圾桶推倒，放置在马路，阻塞交通。示威者又一度霸占市内两条主要道路，和在场的警员对视，警车亦都成为攻击目标。有人放火焚烧垃圾桶和杂物，事件中没有人被捕。在俄勒冈州的波特兰，亦都有超过300人上街反对特朗普当选，他们高叫弹劾特朗普的口号。部分人占领市中心一段电车路，电车服务一度延误，更加有愤怒的示威者焚烧美国国旗。加州的示威者甚至要求脱离美国独立。而示威最激烈的俄勒冈州波特兰市，有示威者和警方爆发冲突，并且受到枪伤。正如早前主日信息提及，主流传媒往往成为人民意识形态的推手。例如上星期提及，当希拉里看似稳操胜券的时候，竟然在大选前一星期，主流传媒在48小时内大量放出对希拉里选情不利的新闻，包括 FBI 重新调查电邮门事件。维基解密亦透露，希拉里女儿挪用克林顿基金会的资金举办婚礼，以及希拉里和伊斯兰国 ISIS一同接受中东的资金来源。此外， CNN 著名主持布拉齐尔亦被揭发在辩论之前预先将题目泄露给希拉里，造成不公。 CNN 随后将这名主持辞退。而特朗普当选之后，我们亦可以看见主流传媒制造假新闻，煽动人民示威的现象。就在一次示威里面， CNN 电视台访问一名支持希拉里的示威者，后来却发现原来这名示威者正是 CNN 电视台的摄影师。 So you don't feel like this was a fair election because it looks like Donald Trump won fair and square. How did he win fair and square? Hillary had more votes. More human beings voted for Hillary. This isn't fair. We didn't get one vote. You didn't get a vote. It's just like back in the day when your vote was one third. So the Electoral College, here's somebody who wants to blow that up. You want to get rid of Electoral College? Just count the votes. It's ridiculous. Hillary, you're a lawyer. Walk in, go to the Supreme Court. I believe in you, Hillary. I've been to Rwanda. I've been to your hospital in Rwanda. I've seen all the good you've done. What I believe in you. Women need you. Minorities need you. I need you. Chicago needs you. We all need you. This country needs you to stand up and walk into the Supreme Court and say one vote equals one vote. What's wrong with that? What's the debate? You definitely feel his passion. There's other people out here who feel the same way. Don't At one play. Point, you had people who were blocking his road. Chicago police moved in. Everything has remained peaceful. Like I said, Don, as you see, thousands of people still continue to gather. But like you heard this man, very passionate about the idea. He doesn't want Hillary to stop. Yeah, Ryan, you know I used to live there, and I know that guy. That's John Gerkovich. He actually went to Africa with me. As a cameraman. But anyway, that's another story. All right, thank you, John. Thank you very much, Ryan. I want to get back to Jason. Jason, you have been covering the Trump team tonight. 因此可以预期，人民的两极化，各地反对特朗普的示威并不会慢慢平息，反而被主流传媒火上加油的情况下将会越演越烈。并且自从特朗普当选后，
世界经济亦仿似到达倒数阶段，各国乘机将全球经济引爆。在美国大选的时候，印度总理莫迪在11月8日晚上发表电视讲话，宣布在同日午夜之后，印度最大面额的钞票1000卢布以及500卢布作废，人民必须更换新钞票。莫迪称，这个是由于印度大部分交易都是现金，导致洗黑钱和逃税严重，为了堵塞漏洞，要强制所有市民在银行换取新钞，让政府知道市民的财产。当然我们会知道，这个是一个完全不合乎逻辑的讲法，换取新钞并不能够杜绝洗黑钱以及逃税的问题，但影响所及已经造成极大的金融震荡。因为这两款钞票占市场流通的 86%， 连日来人们纷纷到银行换钞，造成银行挤提。情况就如香港在一夜之间将所有500元以及1000元的纸币作废，并且需要市民到银行登记换钞，可以想象在第二日香港会变成怎样。但印度的人口已达12亿，一个12亿人的国家在一夜之间让 86% 的货币变废纸，这件是一件何等疯狂的事。人们一下子没有纸币可用，所有经济活动被冻结，老板没钱出粮，工人没钱买日用品，并且更造成人命损失。要知道纸币系统的有效性绝对取决于人民的信任，但同时间将大部分货币作废，只会让人民对纸币投不信任票。人民会用纸币换成有价值的物件，例如在印度，黄金的价格一下子上升 40%， 比特币的价格亦上升 12%。 印度就是绝佳的例子，让我们知道当世界转变的时候是可以一下子翻过来，幕后策划者甘愿冒险都要进行这个计划，可见这个不是单纯打击洗黑钱和逃税的活动。明显地，印度作为最多人口的国家之一，当纸币被废之后，下一步就是电子货币666系统的推出，这样就真的可以杜绝所有非法活动，但是这个亦是七年大灾难的时间。自从圣安教会免费向公众知音人送出第二代圣安剑有线耳机蓝线版之后，坊间已经越来越多人得知圣安剑耳机拥有的绝世天籁音色。因为现时世上唯一圣安剑耳机能够播出全音域音乐，包括高中低音、超高和超低音，以及微超高音和微超低音七种不同的音域，在世上其他耳机甚至高级音响都绝对无法做到。再加上过去18年由约华牧师藉着神的启示制作世上唯一以全音域录制过千首圣安新歌，配以圣安剑耳机就能够播出圣安新歌的全音域音色。但是现今的网络世界充斥大量艺务网站、艺务软件甚至电脑病毒，我们怎样才能够安全地从网络下载圣安新歌呢？第一个最简单又安全的方法就是使用苹果公司的 App Store 下载 Sign New Song Player。方法非常简单，只要以任何苹果公司出品的 iPhone 智能手机或者 iPad 平板电脑，开启苹果公司的 App Store， 在搜寻一栏输入 Reset NS Player 就能够找到。安装完成之后，立即可以透过线上聆听和下载两种方式聆听 Sign New Song Player 过千首全音域的圣安新歌。为什么使用苹果公司的 iPhone 或者 iPad 下载是最安全呢？因为苹果公司内部有一个非常严密的检测程序，绝对不会容许带有病毒、木马程式或者未经使用者同意就窃取个人资料的 Apps 出现在官方 App Store 让公众人士下载。所以圣安教会在苹果公司官方 App Store 上载的 Sign New Song Player 是不可能含有任何病毒或者木马程式，亦不会被第三者恶意修改加入病毒或者木马程式。所以大家可以绝对安心地透过苹果公司官方 App Store 下载 Sign New Song Player 来聆听圣安新歌。但是有一点要留意，圣安教会绝不建议任何人士使用已经 jailbreak 解破、非常容易被黑客或者病毒入侵的 iPhone 或者 iPad 下载 Sign New Song Player。 而第二个安全下载圣安新歌的方法就是到圣安新歌的官方网站 www.signnewsong.com 在线上聆听或者将圣安新歌下载至电脑。网站内有齐1至74集圣安新歌专辑，下载之后就能够在电脑聆听或者同步至智能手机和平板电脑中聆听。
第三个安全方法就是使用 Android 官方的 Google Play Store 下载 Sun New Song Player。 但有一点要留意，始终 Android 系统的安全性是差于苹果公司的 iOS。 Android 系统不单流传很多不同的病毒和木马程式，系统本身亦非常容易被黑客入侵，所以基本上使用 Android 系统就已经不可能确保手机的安全性。但你亦可以用电脑登入网站 www.sunnewsong.com， 预先下载成安新歌档案，再经电脑同步至 Android 系统的智能电话或者平板电脑，这样就可以避开病毒和木马程式的问题了。好了，我们又回去讲计算。所以现在你就明白为什么人们需要牛顿、爱因斯坦、现在你就明白为什么我们讲过很多这些人物呢，就是那个毕达哥拉斯呢，就是他们 A2 加 B2 等于 C2 啊，这些抽象的数目啊，虚数啊，就是说负一的开方啊，这些。现在你就明白为什么我们现在所看的数值当中呢，你会看到 Stonehenge 会哇计到这样的数值出来的。因为现在可以看到1728，可以看到1080，可以看到864。好啦，但问题那个竟然是月亮的数，那个竟然是太阳的常数。存藏了太阳常数和月亮常数之外，竟然里面还存藏了将来我们讲的新城耶路撒冷1728的number在那里。那你知不知道那个不可能是邪教就可以制造下去的，是不是？因为你要控制到第一个太阳 size， 你还要控制到呢用某一个度量衡去度太阳才是864000嘛。你知不知道啊？你那个度量衡错了，你不会度到这个number的。你用试下用串数度不度到这个number？你用攬你的手指去度度不到呢個number，度唔到嘅。你有冇諗過就係我哋而家講緊嘅度量衡係完全被控啊？約翰福音14:6，耶穌說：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若不藉著我，沒有人能到父那裏去。主耶穌在世嘅時候曾經講出呢一句千古名言，但係佢所講嘅道路其實係一條點樣嘅道路呢？这一条道路如同以赛亚书所记载，是一条高过全人类意念的属天高速道路。以赛亚书55:9，天怎样高过地，照样我的道路高过你们的道路，我的意念高过你们的意念。现在就等我们为大家剖析今篇主日信息提及英国石柱群建筑，这个是世界上其中一个拥有很多神奇数字的古代建筑物，包括最为著名的 Stonehenge、Avebury Circle 同埋 Silbury Hill。 Stonehenge 本身已经隐藏了1年4季的日出时间，但除此之外，外围是一个更大的圆形，以56根较小的石柱堆砌而成。以56根小石柱已经明显指出上星期主日所分享数字5同埋6关于圣殿的神奇比例。其中4根不同的石柱被称为柱侧石 Station Stones，四根柱侧石连系起嚟，正好形成一个比例5:12的长方形，即是2:5:6的长方形。上星期主日信息直精华短片已经分享过数字5同埋6的比例，能够预示神在创世以先已经将人类历史的终结关于圣殿的预言隐藏在数字5同埋6的法则里面。因为数字比例5同埋6的法则当变成立体的时候，就是体积1728，就是启示录预言新城耶路撒冷的数字1728。所以 Stonehenge 不单止记录了地球当时的四季，更加隐藏了启示录预言新城耶路撒冷，即是新圣殿的尺寸。就如地球上现存的耶路撒冷和埃及金字塔以及其他众多比例5:6的地方一样，同样是预表末后日子真正的圣殿，就是将会被提得着辛苦资格的新约教会。耶和牧师亦提到，这三个英国古代建筑隐藏了准确的天文数值，甚至需要现代天文望远镜、人造卫星和电脑才能够计算出来，包括太阳和月亮的数值。因为 Stonehenge 和 Selbury Hill 两者的中心点距离是86万英尺，而太阳的直径正是864000英里，两者的数字竟然完全一样，只是两者的度量衡单位不同，一个是英尺，一个是英里。明显建造两者的人早在5000年前已经知道人类将来所使用的度量衡单位，准确知道英尺和英里的数值。而建造石柱群的人亦早在数千年前
已经知道太阳的直径，并且比人类所知更早的时间已经使用英里和英尺等度量衡，以太阳的直径数值记载下来。这种智慧就好像埃及金字塔用建造的位置记载光速，以及人类现代发明的度量衡中以单位米去计算秒速数值一样。此外，将 Stonehenge 所坐落的北纬度化为整数，就是北纬51度。这个是一个神奇的数字，因为埃及 Giza 大金字塔的表面斜度就是51度。明显建造石柱群的人亦是知道埃及金字塔的数值。当我们再以皇家英里 Royal Mile 计算石柱群中心点至到北纬51度的距离，北纬51度正正是以地球的纬度记载埃及大金字塔的斜度，就是 10.8 皇家英里。然而月亮的半径正是1080英里。同样，建造者早在几千年前已经明显知道以英里计算的月亮半径。不单如此，当以纬度水平计算 Stonehenge 和 A3 Circle 两个石柱群的距离，答案就是 17.28 英里。再次隐藏启示录新城耶路撒冷的立体体积数字1728。不单止囊括了数值，更囊括自古至今人类历史不同的度量衡单位。但是5000年前现代使用的这些度量衡根本尚未出现，甚至大部分是现代有了天文数值的准确定准。例如英里、英尺、英码、米、地球经纬度和巴黎子午线的划分。但是5000年前的土著似乎已经掌握了当中的技术，这个是一个更惊人的预知。明显英国石柱群、埃及金字塔和耶路撒冷的建筑者同样都是预表将来启示录所预言的真正圣殿，所以不约而同地样都将代表立体圣殿的数字1728及数字5和6隐藏其中。他们2000年前、5000年前甚至12000年至13000年前已经准确量度太阳、月亮和地球的数值，并且以现今人类正在使用的度量衡单位，例如英里、公里、海里、英尺和皇家英里来隐藏他们所知的秘密。早在上星期，日华牧师经已分享过，其实这个是神让时空穿梭的辛苦，将这些大自然的数值告诉 Freemason， 使他们成为建造工人，成就这个庞大的预言。对全世界而言，虽然这些发现会令他们非常震惊，但是这些神秘数值对他们却没有任何意义，因为神用上他创造的日、月、地球，甚至天上88宫星座，都只是为了印证末后日子出现的辛苦。而这些数值加上锡安教会的共同信息数字，就成了神对锡安教会的奇妙印证。例如拉线的4794英里一直在香港存在已久，蓝生围和粉岭围亦已经有数百年历史，甚至天水围在1980年代之前只是一个鱼塘，黄金海岸以前亦非泳滩，红磡区的街道如 B 加街等亦是近100年才填海出现。在锡安教会出现之前，所有4794英里拉线都和世界毫无关系，但是锡安教会出现之后，这一切就变为神奇的印证。大家有没有发现这种现象同样出现在英国的石柱群建筑里面？当人类历史一直进展，各种度量衡单位的出现就令石柱群建筑成为了一个预言。因为石柱群的数值，例如太阳、月亮的数值，在英里和英尺出现之后先有意义。如果不是用现代指定的英里和英尺数值，就不会出现这些奇妙数字。又如果约翰不是在建成石柱群的3000年后写成启示录，并记载了新耶路撒冷的尺寸和体积，石柱群的数值1728亦不会有任何意思。原来神不单止在言语上预言历史，证明自己是神，甚至将创世的数值和法则化为预言，证明神是创始成终的主 Aleph Tav。 因为任何事情一牵涉法则，就必定要回到创世之初早已经厘定才可以，而这一点亦只有创世的主才能够做到。然而这一切都是为了要指出一条神在历史里面一脉相承的唯一道路。自古以来各门宗派对神最宏观的概念亦被认为最深奥难明的就是天国道，但很多不同文明
例如中国就简称为天道。但是真正的天道是什么呢？原来整个人类历史中，所有不认识天道的人都好像活在一个平面的地面上，庸庸碌碌地活一生，生而养女就死了。他们并不知道，其实神在天上架设了一条天国道，一条属天的道路。走上这一条属天道路的人，就是行在神永恒计划的道路之中。而这一条道路是一脉相承，并且由历史的开始至终结都只有一条。但是这一条天国道是怎样在人类历史中建造出来的呢？原来当人类历史开始并一路演进，有人在人生中努力做到最好，并按照神所赐的良心去做，他就会在自己的世代中建筑了这条整个人类历史中横空出现的一小段天国道。随着人类历史不断演进，这条天国道亦被不同的贤者或者跟随神的人持续建造出来。就是以赛亚书所记载，神的道路高过人意念的道路。以赛亚书55:9，天怎样高过地，照样我的道路高过你们的道路，我的意念高过你们的意念。亦是希伯来书讲述旧约时候的伟人，例如阿伯拉罕、摩西、大卫、撒母耳和主耶稣，一个又一个这样在他们自己的世代完成了神的旨意，成就了过去天国道的每一部分。不单止这样，原来神亦藉着历史上的古文物、城市基建，例如石柱群、金字塔、古教堂、巴黎、三藩市和香港等等，甚至现代的电影、电视剧和小说的灵感，同样是印证建造这条天国道的重要人物。用这些神奇的印证指出哪个有份建造这条天国道。然而这条天国道即是天道，原来就隐藏在天上的黄道12宫，因为没任何东西能够好得过以天上的黄道去对比由神所建构高过人类的天道。黄道12宫告诉我们，人世间所指的上天早已经奠定整个人类历史，就是神所指定的道路。现在我们就理解为什么 Freemason 会知道将天上的星座贴在地球上，就能够明白人类历史的大事，甚至知道神的时代计划和对末后辛苦的印证。所以我们看见美国是对应处女座，香港对应天马座，因为天上这条黄道就是神预言人类历史所走的天道。这个就是神所创造天上的 Aleph Taf， 在创世以先放在天上的星，预言人类历史出现的天国道直到终结。所以当有人能够解通天上黄道12宫的秘密，这个人亦能够解通神为人所预备的真正天道是怎样在历史上被建构出来。而日华牧师藉着以星制去解明启示录，解通了黄道12宫的秘密，神就让日华牧师藉着天马座行动、玫瑰园计划、Aleph Taf地上百里行星图、923的共同信息、石安剑和派地印证，解明神藉着 Freemason 在整个人类历史所建造和埋藏的神奇数值。原来这一切一直遥指末后出现的辛苦，这个就是神所设定在地上的 Aleph Taf， 因为神藉着宇宙法则和预先建造的建筑去印证一脉相承的石安教会，就是现在这个时代建造这条天国道的教会。并且神时代计划最后的 Taf 是这个天国道最后一部分，已经到达终点了。我们统称这一切印证就是共同信息。所以天道是怎样出现的呢？如果人在长大过程中尽自己所能做到最好、最合乎神心意的时候，他们就会找到这条天道。历史上我们常常看见这种现象，任何人无论是私人、尽心护国的将军，或者是爱国爱民的领袖，都会在人生中寻找这条天道，在某个领域中成为明白人生大道理的人，就是所谓的天道。如此我们就知道神创造人有两个很重要的原则。第一，每一个人出生，神就已经为每一个人命定了独特的身份和角色。当人能够尽力做到最好，以末神对他的角色设定，这个人就一定会寻着这条属于他自己的天国道。因为人生际遇并非偶然的事，而是神的设定。第二，世上一切事物，无论宇宙、大自然、人类或者社会，都有神指定设立的法则，是人无法控制，只能够顺着这些法则而行。当人认识和做到这两点，
佢一定有机会在永恒和人生中参与神在历史中设下的天道。这个就是日华牧师现时分享的 Aleph Tav， 是以黄道十二宫来解释的原因。因为黄道十二宫就是藉着天上星宿，让我们知道人类这六千年历史里面其实存在一条天道。当人越认识人生的哲理，他就越是发现有一条天道横跨人类历史每一个世代。每个时代的贤者同样会发现，既然是神创造人，亦是神为人安排指定的身份出生，当中存在着一个法则，并且是人类无法控制，他们就会知道人世间冥冥中必定有一个全能主宰，所以他们只需要在自己出生的光景中尽力做到最好，对得起所谓天地良心，他们就必然能够沉着属于自己的天道。但是整个人类历史天道只得一条，就好像天上的黄道十二宫只有一条，亦只指出唯一一条天道。所以神不单止向人类显示自己是创造主，更向人类显示他的法则，让有心人能够寻得见。现时神让我们藉着天马座行动和玫瑰园计划得知道这个秘密，从而认识到原来整个历史亦是一种语言，一个给全人类的整全信息。不单止历史是神的预言，甚至神所创造的大自然原理、法则和元素，亦是一种神所隐藏的预言。神更加埋下一个信息，告诉我们知，原来整个人类历史和全宇宙的一切法则，亦是指向神所创造的天道。所以，我们可以从圣经看见，神是以道路去形容人生。例如，上天堂的是窄路，落地狱的是阔路。主耶稣自己就是一条道路，可以藉着祂走向父神。保罗亦形容自己是在这条赛道上奔跑。诗篇一篇六节，因为耶和华知道义人的道路，恶人的道路却必灭亡。以赛亚书五十五章九节，天怎样高过地，照样我的道路高过你们的道路，我的意念高过你们的意念。使徒行传二章二十八节，你已将生命的道路指示我，必叫我因见你的面得着满足的快乐。约翰福音十四章六节，耶稣说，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若不藉着我，没有人能到父那里去。犹大书一章十一节，他们有祸了，因为走了该隐的道路，又为利往巴兰的错谬里直奔，并在可拉的背叛中灭亡了。然而到了现在人类历史终结的一刻，神用所有一切证明世上只有一位神，而这位神就是圣经所讲不单止创造世界 Aleph， 亦命定一切宇宙法则，世上每一个人的一生际遇，以及整个人类历史的每一个步伐，直至世界的终结 Tav。 而这个 Aleph Tav就是天上黄道十二宫的开始和结束所预表的一条天道，同样亦是人类在地上所建造的天国道的开始和结束。所以地上的 Aleph Tav 就是人类历史中被建造出来高过人类意念，由每一个时代跟从神的人所建造的天国道。而天上的 Aleph Tav 就是天上的黄道十二宫。然而日华牧师分享的2012信息就是解明了黄道十二宫，从而知道锡安教会就是神藉着天上和地上的 Aleph Tav 一同印证，末后日子天国道的建造者，亦是历代历世所指向的辛苦。但是问题，这些道量行被控之后，他是不是真的做回算术数学，表现回算术数学那样东西给你看？算术数学的根基是为了什么？为了什么？为了什么？记得了，预知，就是为了预知。然后这些道量行拉回给你看，原来有一个创造者已经预知了，他就是预知了，他告诉我预知了，明白吗？为什么数学能够预知呢？原来我们能够预知，因为神早已预定了结局，再设下不同定理和法则，引导我们作出运算，得出预知。换言之，首先在整个人类历史开始 Aleph 的时候，若非神设下了预定的结局，就根本不存在任何结局可以让人去预知。其次，唯有事情是按住定理来预设，人才可以按住定理作出准确预知。
所以数学无法计算出任何杂乱无章的事情。在混乱没有任何既定法则和答案的情况下，纵然怎样千头万绪作出运算，最终结局亦只是毫无意义，因为整个试题里面根本没有预定的答案，亦没有既定的法则。试举两个例子来说明。第一，假如学校没有预定的考试题目，考生是绝不可能预知考试范围，因为试卷根本不存在，没有既定的试卷、结局和答案存在，考生又怎样能够准确估计或者预知呢？第二，每年四季春分、夏至、秋分、冬至是按住地球运转的定理早已预定了，于是农夫可以掌握相关定理和法则，当加上运算，就能够预知每年四季的指定日期，及早预备每年春播秋收的工作。同样，神赐与星际启示录的启示，就是应用了很多神早已既定潜藏在万物的定理，例如黄道十二宫、八十八个星座、岁差运动、天体的体积和距离、每年春分、夏至、秋分、冬至的日期等等。当加以运算，就能够推算出众多准确预知，所以日云牧师能够藉着2012荣耀盼望信息，惊人感准确预示很多末世出现的事情。举一个例子，既然 Planet X 是神的预定之一，我们只要透过行星轨迹的循环法则，以及精准计算 Planet X 产生的影响，我们就能够作出预知。事实上，过去七年，在世界多国政府、传媒和科学家未曾认知 Planet X 前，日云牧师已经按住圣经、历史记载、 Cobrin Bible 等等，认知 Planet X 的定理，并加以运算。在没有任何先兆前，已经在2009年开始作出近七年的准确预告，好似全世界频繁出现大地震、反常极端天气、动物群死、地鸣、天坑、食物短缺、经济崩溃、社会暴动以及政治变更等。甚至日云牧师七年前经已准确预告，当这些离奇事件和灾难一发不可收拾，难以再继续掩饰的时候，届时世界政府和权威科学家必然会向公众宣布 Planet X 的资料，以及同样将这颗神秘行星命名为 Planet X。 结果今年初2016年1月21日，国际最大新闻就是两位美国加州理工大学权威的天文学家宣布，他们发现了太阳系第九大行星，并声称这个行星就是 Planet X，或者亦为行星 X。 而且这两位权威的天文学家所发布的 Planet X 资讯，几乎和日华牧师七年前所分享的资讯完全一模一样，完全印证日华牧师分享有关 Planet X 的资料。日华牧师之所以能够这么准确预告，只因透过定理加上运算就能准确预知，从而找出神预定的结局、世界必然演变的剧情，带领石安教会与神同步，作出惊人且准确的部署。此外，正如过往2012信息提及的玛雅年历，既然玛雅年历所预示164亿年宇宙运转的历史都是神所预定，我们只要透过玛雅年历的定理和循环法则加以精确计算，就能够预知以及跟贴人类意识发展的超频，成为神的众子，赶上神的每一日，与神同创。实在不同法则都是遥指着一个独特的预定，与此同时，从万物里面透过定理加运算等于预知，足以显示出定理的创造者在一切事情的开始 Aleph 已经完成了相关预定的结局 Taf， 尽显神是 Aleph Taf 创始成中的神。又举一例，某大财团的董事长预定了一整日的约会，然后将其中的优先次序法则告诉私人秘书听，这样秘书才能够透过法则推算以及准确制作指定的时间表，安排行程，令董事长不会错过任何一节重要的约会，实现董事长所期待原有的预定结局。简单而言，神创造万物和星际必须先有了预定的结局和剧情，然后摆放定理和法则，一方面使万物依从大自然的定理、数学和常数 Pi 和 Phi 等恒久运转不息，另一方面亦藉着大自然的定理和数学成为预示千古历史结局的谜题，明证神 Aleph Taf 的创造智慧，与此同时成为 Aleph Taf 辛苦寻找自己的身份，明白定理，加以运算，预知未来，完成神的时代计划。数学正是要告诉世人这个原理，正如普世学习数学的人，包括当今著名的工程师、经济分析师、政治领袖和国际企业 CEO 等，都渴望靠着定理和运算从而获得预知，
得着美好的成果。和王在 AOE 策略训练里面，耶和牧师常常强调研究游戏里面的法则，因为设计者必然会在游戏里面预先设下很多预定的情节和结局，从而制定既有的程式和法则，例如版图的资源分布、军队兵力数量、敌人科技的先进程度等。只要玩家掌握游戏里面的法则，并加以运算，掌控每个步骤的致胜条件，把握星城、星帝时间，先发制人，掌握先机，就可以先拔头筹，拥有同游戏设计者相约的预知能力，轻易完成游戏里面每一个关卡，取得最终胜利。耶和牧师一直注重定理加运算等于预知的重要性，因此锲而不舍地持续研究创造主放在万物里面的定理。环顾现实世界，虽然很多人都知道万物中有一位铺天盖地的创造主，他们都希望拥有好似创造主的预知能力，但是他们却懒惰和无知到一个阶段，从来不切身研究神给予石安教会2012信息的智慧。部分不识时务、经已错失神时代计划的所谓牧师和基督徒，甚至骄傲狂妄得指责和逃避2012信息的不同题目，厌弃神铺设宇宙的智慧，就是星际启示录、玛雅年历、黄道十二宫、天上行星的轨迹、 Planet X 以及天马座行动等。上述每一点都是神在历史里面刻意放下的不同定理，牵涉大量计算未来事件的预言。而耶和牧师三十多年的信仰里面，却是珍而重之，掌握每一项神所赐予的宝贵定理和法则，藉着智慧作出运算，诞生史无前例的预知。因为世上潜藏众多令人难以想象的定理，足以明证神在创世 Aleph 的时候早已定了 Tav 的结局。只要我们寻根究底，找出各种 Aleph Tav 的定理，再加以运算，就可以预知未来，在历史结束一刻预备充足成为神的辛苦。罗马书一章十九至二十节，神的事情人所能知道的原显明在人心里，因为神已经给他们显明。自从造天地以来，神的永能和神圣是明明可知的，虽是眼不能见，但藉着所造之物就可以晓得，叫人无可推诿。你见唔见我用数学讲个故事俾你听，就系话边个创造数学，边个创造呢个世界系可以用数学计到预知啊？存藏喺呢个度量衡当中，呢啲嘅数学当中嘅呢个创造主，佢称为呢个动作咪就系叫做 Elephant Tap 咯。佢 Elephant Tap 天 ，Elephant Tap 地咯，明唔明啊？所以变咗你见我哋而家过去今日即系讲天马座行动又好，话之前嘅所有呢啲嘅对比，就俾你理解咗一个事实啊。个事实就系全部啊，都系讲俾我哋听。历史结束了，神将这件事打开了，但很可惜就很多人还是如在梦中，都不知道这些是什么来的。而感谢主，神向我们教会打开，我就是告诉你，然后我一步一步否释给你，我们要用这些根基去解启示录，那个就是一个开始。如果你不认同这些的话，启示录你没得解，因为你根本都不当这些星是神做的，你不当这些星是排列，是神排出来的，你不当这些星的排列轨迹的计算是可预知的。我讲的不是预知它的轨迹，他行过轨迹，个个都知啦，因为而家有 NASA 俾你睇到个兜圈啊嘛，咪？但问题佢哋个轨迹系存藏咗地球嘅历史喺呢个轨迹里边啊，呢啲嘅排列存藏咗地球嘅历史喺呢个排列里边啊。启示录其实系讲紧呢样嘢，黄道十二宫系讲紧呢样嘢。Freemason 神女将天球同埋地球摆埋一齐嘅时候，已经话俾你听，佢一早喺两条柱上面摆住天球同地球，佢一早已经知道呢件事实。直布罗陀是对比了双子座，他们一早是知道的。明白吗？他将华盛顿做到是处女座和狮子座的这个标志，他告诉你他知道将天球是对地球。虽然自古以来很少古文明和 Freemason 应将无数现代人才知道的天文数值放在众多古建筑和童话里面，例如最少有五千年历史的英国石柱群建筑早已经刻画了日和月的大小，这些资料是人类到了现代藉着物理学、天文望远镜和人造卫星等科技才可以量度得到。并且在当时代的三千年后才写成的启示录记载将来末后日子新耶路撒冷的体积数字1728都被刻画其中，成为了一个千古谜题。究竟是哪个发掘出这些知识，他一直没有公开直至今日呢？近代科学的历史让我们得知，
这一切知识是集合众人的力量，包括天文学家、数学家、物理学家及大量人力、物力，才可以得到这些关于天文数值的答案。但是这些古文物却令人惊讶地发现，原来历史上早已经有人类知道这些数值。另一方面， Freemason 也会将很多真知识绘画在他们的图片里面，例如他们早已经将天上88公星座贴在地球上，以代表两根柱子的直布罗陀对应双子座的位置，并在两根柱上放置了天球和地球，就好像表明他们知道这个奥秘。但是日和牧师指出，5000年前的土著和数百年前的 Freemason 其实并不可能明白有关知识。举一个例子，一位小学生根本不可能知道有关计算人造卫星火箭的数学程式，他得知火箭程式的准确答案，唯一的可能是有人将计算好的答案告诉他，而不是由他自己找出答案。明显这样， Freemason 亦不是因为自己拥有的智慧而得知这一切知识，因为几百甚至几千年前的人类尚未认知这些大自然的知识。这些知识是由末后日子被提并得到时空穿梭能力的辛苦回到过去，给予5000年前英国土著和数百年前的 Freemason。 Freemason 正是因为看见得着荣耀的辛苦，而被指派将这些数值和印证放在建筑和图画里面，成为一个预言。其实他们安放这些千百年后才有意义的数值，并不是为了自己，因为这样做对于数百年前的人一丁点意义和价值都没有。简单来说， Freemason 是被迫在历史上这样做，因为他们是被神命定出生成为这个角色，为整个人类历史的最后时刻留下神赐给全人类的印证，就是圣经的神是唯一的真神，并且成为指出这条天道的证据。而建造这些文物的人明显和其他人一样，并不知道当中的意思，即使对于 Freemason 这一切都是不解之谜。因为如果有人知道当中的答案，必定会留下线索。况且在历史上，人类一直渴求这些天文地理知识，不可能有人拥有这种程度的智慧，却只收藏成为一个谜题不应用出来。除非建造这些文物的人只是被命令去建造，他们并不知道答案，因为他们只是一班工人而不是设计师。再者，整个历史亦都贯彻始终地依循这个方向，不断地建造一个又一个共同信息，证明这一切都是由神所计划，而不是人类的智慧可以做到。因此大量 Freemason 的图画都将所有神秘图案放在一个黑白色的西洋棋盘上面，因为这样就说明了 Freemason 和棋盘上的一切都只是神的棋子，他们绘画的所有神秘图案都是神的法则，遥指住神自古至今的这条天国道。而这个棋盘的意思就好像我们看着二人对弈，所有的棋子和格子都有一个不能更改的法则，但是这个棋局由开始至终结就是一条道路，一个过程。当有人明白到这一切法则并且精通棋术，就能够胜出这个人类历史的棋局，成为辛苦。 Freemason 绘画的图案中，黑白棋盘上的一切都是为了指出这条天国道的棋子。天球、地球并两根柱指出天上88宫和黄道12宫的星座，原来是对应地球历史上所发生的大事，而最主要就是指出神的救赎计划和末后辛苦的事迹。放在中央的一本圣经指出圣经就是一切的中心及解通一切奥秘的钥匙。十字架、天梯和天国钥匙指出主耶稣的救恩就是登上天的唯一路径。代表寻找到伯利恒之星的三、五、七的楼梯和七姊妹星指出末后辛苦住处的地上伯利恒之星星图。而 Freemason 的标志圆规角尺指出道量衡和几何学，同样是这条天国道的印证。这些不同图案全部都是一组谜题，指出这条天国道，所以棋盘就是指出全世界的历史都是一场黑与白、正与邪、神和撒旦的对弈，产生出一条天路和一条落地狱的路。另一个 Freemason 常用的图案是一条天梯或者楼梯通往代表神的全视之眼，因为这个就是神在人类历史之下的天道。当有人好像日和牧师一样研究出这七年总和、全人类历史智慧和奥秘的2012信息，就能够找到这条天道，完成神给予世界最后的旨意。
但系问题系佢哋知啫，但系边个去做？你有冇谂过？边个去做？哇，妖术嚟嘅，哇，咁都好犀利，都妖得好劲。我以为 cosplay 嗰啲先系妖术啫，但系呢啲又话系妖术。你知唔知星系对比地球几大噶？撒旦连区区影响个人都做唔到，你而家就话呢啲系妖术啊？系咪黐咗线啊？嗰啲咁嘅 gap， 嗰啲牧师系咪黐咗线啊？当然佢黐咗线，佢唔知啊自己系咪黐线人唔知道自己黐线，但系问题就系你明明呢啲人乱咁去诋毁嘅时候，佢讲紧件乜嘢？将星嘅轨迹同埋黄道十二宫嘅排列，能够预言地球嘅历史，而呢啲系妖术。你听见咁样嘅牧师，你都吐口水啦，对佢要。明明天上嘅星系神排列，而并且特登藉着佢嘅轨迹，如果讲系轨迹系计算一种，而话俾你听佢全创作。所以你要睇到我哋咪由开始拉线嘅时候已经对比全世界每地方嘅建筑物，点解都话俾你听嗰笪地方其实佢哋自己。是属于黄道十二宫哪个位置的表征，譬如 Australia， 很简单，它改的名字就是那条鱼的名字。Australia 就是那个星座的名字，对返如果你以直布罗陀对比返这个双子星的话，无论拗啦，这些只是告诉你他们知道，但是哪个摆落去那个，我今天告诉你那个是神。而知的人当然我们知道是十王和背后的辛苦在历史当中所铺排的。咁而家你就明白點解當時我一路講嘅時候，一路俾咁多嘅定論你哋，俾你理解咁做咁做，點解咁一定係中嘅？咁係一定冇問題嘅，咁一定係嚟自神嘅。因為你要知道嗰樣嘢大得幾緊要啊，係咪？你可以話街邊用血畫個符號，你話可以嚟自撒旦教，你唔能話天上嘅星嘅排列軌跡係嚟自撒旦教啊？係咪？係咪癲咗嗰啲人？嗰啲淨係癲咗嘅，亂咁講，佢唔知道自己講緊乜嘢，佢根本連現實嘅大與小啊！都唔識得分，係咪？所以而家你明白啦。而家我哋所講緊嘅數學啊、計算啊，係基本上係預知嘅一種，你一定要理解咗呢樣。然係擠喺數學裏面本身有呢個特性嗰個咧，係神創造呢個現實。我哋而家講嘅現實咧，就係咁樣。所以變咗好似一間公司一定要藉著數學先知道公司嘅訂單數量同埋佢哋要賣嘅原料去完成呢個訂單，佢藉著呢個方法去預知自己一年嘅盈虧，係咪？甚至連銀行都用呢個方法去計你嘅利息，全部都係一種嘅預知嚟嘅。數學其實所有數學都係一種預知，你為咗想預知呢件事，你就去計數嘅。OK， 而並且數學亦話俾你聽，原來你理解數學嘅某一啲嘅秘密嘅話咧，你預知可以俾人更加多嘅，呢個係事實嚟嘅。今篇主日信息里面，日华牧师继续以数学角度去分析，原来人类能够预知将来是与数学息息相关。假如农夫能够计算一年四季和气候，他就能够春播秋收，成为一位成功的农夫。假如一位餐厅老板能够正确计算成本和估计顾客数量，这间餐厅就能够赚钱。当一个人的计算越精密、准确和详细，他的预知就能够更准确和长久。但一名只能够计算加减数的小学生，乘除数对他而言是一个奥秘，在日常生活里面他能够预知的事情就会减少。因为只认识加减数，虽然可以计算日常购物的物品数量，却没办法计算一张纸或一间屋的面积，亦没办法在朋友聚餐之后以除数计算每人的平均收费。相对地，一名只懂得加减乘除数的人，亦不可能计算曲面面积，必须学习更高级的数学微积分。所以当一个人的知识越多，越能够明白和运用神所创造的大自然法则，这个人就比别人拥有更多预知。例如现代天文台能够以高科技电脑预测天气，当出现台风或大雨等突如其来的天气改变，现代社会亦能够预先作出准备。这个是一种人类以前不可能有的预知，但藉着发掘和研究出新的法则，就能够在生命中诞生新的预知。又例如现代社会自从民间普遍使用 GPS 之后，驾车人士或者职业司机就更容易知道各区路面情况，从而避开塞车路线，或是在出发前已经预知大约需时几耐先到达目的地。这个亦是另一种人类以前不可能有的预知，但同样藉着发掘和研究，新的法则就会诞生新的预知。而
各种令人拥有新预知能力的新法则，全部亦是来自神在大自然创造的法则。人类历史上其中一个藉着计算而埋下大量预言的建筑，岂不是埃及的三座大金字塔吗？同样地，大金字塔是藉着神在大自然创造的法则，指示出神铺设在人类历史的天道。例如大金字塔的高度大约是481英尺，而以色列人就在出埃及的480年后开始建立圣殿。当我们从圣殿根基石拉线到大金字塔，距离正是1441000英尺，同以色列人出埃及的年份主前1441年相同，并且1441000英尺又等于480000码。再次出现一个数字，就是以色列人出埃及后至开始建立的年份480年。列王记上6章1节，以色列人出埃及地后480年，所罗门作以色列王第4年西弗月，就是2月，开工建造耶和华的殿。此外，将高度约481英尺的大金字塔放在一个圆形里面，这个圆形的直径就是962英尺，而所罗门建造圣殿的年份就是主前962年。总括而言，大金字塔就是一个建于主前10000年，用度量衡记载的预言，为了遥指9000年后于耶路撒冷建成的所罗门圣殿。但有一点未曾与大家分享过，如上星期主日提及，金字塔内部有3条主要通道，当以埃及串量度，这3条主要通道就会成为人类历史3个走向的预言。假如有人在人生中尽力按住良心，甚至是按住神的话做到最好，这个人就会寻找到泪源，就是皇后的寝室，最终甚至可以进到王的寝室。而王的寝室明显是预表圣殿的至圣所，因为里面放住一个家私，虽然一直以来都被人误传为石棺材，但其体积不大不小，正好可以放下圣殿的约柜。再加上金字塔的高度、年份和拉线都是指向以色列的圣殿，所以金字塔的千古之谜到今日终于打开了。原来金字塔并非法老的坟墓，亦并非外星人建造，亦不是古埃及人用来敬拜假神的庙宇，而是12000年前至13000年前由时空穿梭的辛苦命令当时的史前生物按照指定的大小尺寸和结构去兴建，为了预言10000年后一件发生在埃及人类历史上其中一件最伟大的事，就是神藉摩西在金字塔的所在地行十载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并且在事后480年在拉线480000的地点兴建位于耶路撒冷以金字塔预表的所罗门圣殿，并且以其高度预言圣殿开始建造的年份主前962年。不单如此，耶和牧师亦曾分享到，美国的 Freemason 将大金字塔定为美国国骰，并且印在美金1元纸币上，因为他们知道金字塔是一个时间表，记述末世辛苦出现并向世界发光的事。 Freemason 更将同样是金字塔的玛雅年历加插其中，这座高度5776寸的金字塔正是代表到了犹太年历5776年，即西历2016年，金字塔所代表神的时代计划就会完成，基督的辛苦已经装饰整齐。因为神藉着人类6000年历史所建立人的意识会到达玛雅年历所预言的级数，终于有人类可以与神同步到达一日都不偏差的阶段。然而不论是12000年至13000年前建造金字塔的人、建立圣殿的所罗门、建造年历的玛雅人，或者是绘画美国大国骰金字塔的 Freemason， 在开始之初都是一班带着善意在人生中尽力而为做到最好的人，他们因此接触到神的天国道，有份一同参与建造，有幸为末后神的辛苦作印证。关于天体的数学其实是计到预知到行星会走去哪个位置嘛，是不是？关于一些建筑物结构或者形状的数学你就会可以预知那样东西。好了，但问题如果你这样你就明白了，那我们讲的关于块了，就是黄金比例了。你用这个可以预知一只蜗牛跟着生的那段壳呢是怎样形状的，是不是？因为一只蜗牛它生一路生大它的壳呢是按着块黄金比例去生下去的嘛，是不是？所以变成你直着啊，我未见到这只蜗牛如果不死10年后是怎样，
但是其实你只要计翻佢每年佢生长嘅长度，你就绝对知道十年后 exactly 佢嘅样系点，系咪啊？因为快再加埋一个少少嘅数学，你就可以预知嗰样嘢噶，系咪？就算嗰样系大自然，嗰个生命嚟嘅，唔系所有大自然所有嘢乜嘢都系可以用数学，你只要知道个常数，系咪？所以有啲人点解有 natural law 啊，有好多呢啲，哇！你讲起出嚟都好翘口嘅呢啲嘅常数啊、字眼啊，全部系一种预言嚟噶，全部系使到你预知嘅某一种特定嘅某一样嘢，佢最尾嘅成果，佢嘅生命嘅程式，佢哋会渐进嘅现象，全部系可以计嘅。神喺创造宇宙嘅过程中，早已经设定咗众多不变嘅大自然定律，使万物井然有序咁样按住神嘅设定而运行。其中著名嘅大自然常数费波那契数列，又名黄金比例或黄金分割，一般以希腊字母 phi 表示，其无限数位为 1.61803398887。在生活应用上，普遍取其四位有效数值，即是 1.618。黄金比例和大自然的演化动力学有密切关系，无论是植叶的叶序、向日葵的小花排列、螺旋星系的漩涡、蜗牛贝壳的成长、鹦鹉螺的贝壳、物质结构的准晶体、兔子繁殖问题及股市的波动起伏等等，林林种种的大自然现象都是依据黄金比例的法则和定律。甚至在艺术上、摄影和建筑物上，黄金比例更被誉为神的比例，堪称是美丽结构的不可或缺要素。由于神所创设的万物都是依照 Phi 的定律而演进和运转，通过 Phi 的定律，科学家更加可以准确计算蜗牛每年生长的形态和体积，甚至推算蜗牛壳现在或者将来的大小尺寸。透过电脑立体扫描和运算，还可以利用运算数据以 3D 列印技术准确塑造出蜗牛每年应有的成长速度和形状，制成品和实物近乎丝毫不差。然而对于低等生物的蜗牛而言，这个实在是不可思议。按住蜗牛有限的脑袋，绝对无法理解为何人类能够准确预测到它们外壳的大小，令它们匪夷所思，难以置信。对于仍然在不断成长的蜗牛而言，他们下一年的外壳形状仍未存在于世，对他们而言实在仍是未知之数。既然是未知之数，按道理人类又怎可能比蜗牛自身更清楚它的形状的大小和模样呢？对于这些未开化完全不懂得数学的蜗牛而言，无疑是天方夜谭。正如踏入世界末后时段好些未开化的基督徒，当听见神启示入华牧师分享2012荣耀盼望信息的智慧的时候，其反应往往就如这些蜗牛一般，以自身的偏见讥讽和否定别人，殊不知自己只是一只井底之蛙。基督徒在世上受造的万物里面，本是按住神的形象被造，效法神的思维，精通神的智慧，努力成长成为神的儿子。可惜的是，普世基督徒往往只贪图安逸，逃避学习和成长，甘于停留在蜗牛般的智商程度，不愿意接受神创造的法则和定律，总是认为世上没有任何人可以得着神的智慧。世人亦无法靠着明白定律再加以运算作出任何预知。对于神启示2012信息的智慧，只一律认为绝不可能。在神眼中，这些基督徒将自己学习的愚昧表露无遗，沦落至与蜗牛无异。所以你会看到我们现在今天讲的现代，我们讲的电话、电视，我们讲的科学、科技，现实的生活就是其实根本大量的这种的预知进入去我们成为囊中之物。但是为什么神容许这件事？因为我们当越多这些东西的时候，你就越发现用这些资料去计算，你就会知道我们这一代就是启示录的时代。我们亦在这个这样的资讯底下才有那种智商去知道神是原来这么伟大。明白吗？才知道哇，原来天上的星是这样的。OK， 就好像我们讲的伽利略，他就是第一个公开提议，就是说太阳不是围绕地球转的。因为如果太阳围绕地球转的话，你其实你很难计到其他所有这些星的轨迹位置。是吧？但问题他讲出就不是，是地球围绕太阳转，哇，即刻死得人哦，直接死得人啊。是咪？但系问题，因为当时天主教唔接受嘅原因就是，哇！你咁咪将地球缩得好细，
啊，无限咁细，我哋围绕住太阳去转，我哋唔系主角，系咪？但系其实只不过在佢哋嘅咁细嘅思想当中，佢冇法理解另一个事实，就系而家咧，当人类咧，藉着先锋号啊，好多呢一啲射去呢一个太阳系以外嘅呢一啲人造卫星咧，佢哋发现一个事实啊嘛，1980年开始发现，而呢30年一次又一次证明一样嘢就系咩咧？冇错，我哋唔系太阳系嘅中间，我哋系围住太阳转，但问题咧，太阳系系全宇宙嘅中心，你明唔明？一如果对比地球同银河系之间，就等于一个咧黄金海岸嘅沙滩咁大，当系银河系咁啦。我哋里面系一粒沙咯，冇错，我哋唔系太阳系中间，不过我哋原系更伟大。我哋呢个太阳系唔单止系喺银河系中间，并且佢重要系喺全宇宙嘅中心。咁我哋知道银河系直成系宇宙里面一小部分嚟嘅啫嘛，但我哋太阳系竟然系全宇宙嘅中心，呢、这个先至系惊人。你有数计，你先至惊起上嚟。佢哋开头唔信喎，八几年唔信，但系次次射上去嘅都证明一件事实：原来我哋太阳系系全个。即等于我哋呢粒沙系全个黄金海岸正中间，咁几恐怖，系咪？你知唔知有好多沙喺侧边嘅？但我哋系正中间，呢、这个就系原来我哋越理解个现实，我哋理解个数学，我哋以为咧，我哋知嘅嘢系所谓现实，但系佢更加证明俾我哋睇神系几咁伟大，佢更加俾我哋证明睇我哋而家呢个现实系真系有神，而并且所有嘢都系被设计咗。冇嘢系偶然的，所以你会睇到我哋自古以嚟，我哋慢慢人类越嚟越讲嘅现代科学咧，其实离唔开计算嘅，离唔开嘅。你睇到任何一个科学，医学啦，医学唔使计数啊，唔系嘅，医学你唔能够乱食药噶嘛，系咪个量系咪？你多咗100倍嗰样就变毒药噶啦，系咪？但系所谓有时多100倍只系一滴嘅就系嗰样嘢，一滴就死得人噶啦。但你将佢减100倍嘅话咧，佢就系医药嚟嘅。系咪？所以变咗唔系，喂，求其咧一樽啦，一杯啦，我饮可乐都系咁大杯嘅啫。但呢杯山埃嚟嘅，咁大杯死嘅，大笨象都死嘅。OK， 鲸鱼都死嘅，呢咁大杯，明唔明啊？即系就连医学，我哋讲嘅任何一样嘢，画画啦，使唔使啊？你要睇到画画，根本系要用黄金定律先可以画到一幅靓画嘅，你知唔知道？佢摆位系一定嘅，即系话，就算影相啊，影相如果唔照住黄金定律去攞位，你根本唔靓啊嗰样嘢。你知唔知？视觉讲紧唔系一件物件，系立体嘅，都系咁。所以我哋讲紧每一样嘢去到极端啊嘅时候咧，你发觉咧，我哋叫现代，我哋能够预计嘅嘢咧，全部都系数学嚟嘅。我哋讲用数学我哋去设计啦，因为我哋可以预计啦，变咗。我哋用数学去发明啦，系咪？因为我哋可以预知咧，系咪？预知嗰样嘢会出现。我哋用数学去管理啦，系咪？因为嗰样唔会失算啦。我哋用数学去扩展啦，系咪？因为嗰样会点样啊？会听话啦，会喺我哋自己嘅意料范围之内啦。我哋发展我哋嘅科学，我哋嘅现代咧，根本其实咧，慢慢将数学系融入晒喺所有嘢里边，但系全部都系为咗咩咧？为咗使到我哋能够活喺呢个现实当中咧，系活得更加好、更加幸福、更加健康、更加安全。但系全部都涉及咗乜嘢话？你要承认一个现实，就系数学系帮助你预知。我哋系需要极之多嘅预知，先至能够活喺今日嘅，系咪？你翻工，你需唔需要预知班车？车程是怎样？你要预知的，你要旅行究竟那个是落楼下买个披萨，定是你要搭16个钟头飞机才去加拿大，那个真的很远的。所以你会看到我们所讲的数学是让我们能够生存在这个现实。但这个数学呢，你知基本的数学的话呢，那你就有基本的预知。但越知道极之高深的数学的话呢，就是说个数学里面某些的常数和某些的规则，某些的 pattern， 跟我讲 pattern。咁你就預知更多嘢啦。我哋講嘅 find 就係 pattern， 我哋講嘅成卷啟示錄就係一個 pattern， 全卷啟示錄啊係個 pattern 嚟嘅，但係佢係依循咗 pi 啊、phi 啊、拉線啊、地球嘅 size 啊、太陽嘅 size 啊、地球嘅基建啊、地球嘅所有歷史係咪啊？咁所以我就要話俾你，點解我哋可以計算到將來，我哋可以計算到，因為成個啟示錄你用計算嘅腦袋先至可以睇得明，因為佢就係、是。个 pattern 嚟嘅，佢话俾你听，神记载历史嘅 pattern 喺启示录已经系用呢个方法。嗰、那个 pattern 系咩咧？就系、是、称为佢呢个 Olaf and Taff 嘅 pattern 啦。
Olive and Taff 就是这个 pattern， 就是天上的星呢是照着这个 pattern 铺排的，地上的历史是照着这个 pattern 铺排的，地球的 size 和我们的几多个 degree 长度距离都是照这个 pattern 编排的。见证的启示录就是讲的 pattern 当中的 pattern， 那还不是创造主，并且他创造了 Olive and Taff， 他不单止告诉你他做了一件物质出来，物质的数值比例几何和所有的规例，大自然所有的定律都是他创造。启示录其实是讲的一件这么深的东西，还有一件这么庞大的。好了，所以变了在今次感言里面给大家知道这个所谓叫创造当中的秘密 pattern， 当神愿意赐予这个创造当中的秘密 pattern 的话，你就知道神在创造当中的秘密预定，那这个亦成为专属你的创造当中的秘密预知了。即是举个例，神创造当中其中归恩赐运作，你想知道秘密，那你知道恩赐运作的 pattern， 那你做到恩赐运作，人是做不到。又譬如好似神作歌呢一啲嘅 pattern 啦，音乐啊，音乐你估仲唔系神创造噶，仲唔系世上嘅一啲嘅大自然当中嘅定律嚟噶，系咪？但系问题呢啲嘅定律里边系属于佢秘密嘅预定嚟嘅，但系佢能够赐予呢个秘密预定俾我哋嘅话，咁我哋咪可以能够知道关于神呢啲嘅创造当中嘅秘密预定咯，咁啊变成我哋创造当中嘅秘密预知。当我们预知的时候，你看到十八年前所做到的到今天都没人做到，就是这样了。在主日信息中，耶和牧师分析明白神所设计的定律和定理的重要性，因为神创造世界的时候已经埋藏了种种不同的定律和定理，所以当人类生存在地球上，藉着不断研究地球，陆陆续续就会发掘出各种神埋藏在地球的定律，成为他们的知识宝藏。当人按照这些定律藉着计算推算出各种不同答案，这个就成为了我们的科学，亦慢慢建立和累积文明。然而由于人类是神所创造，神亦知道我们能够从历史中找到多少定律，理解地球到什么程度，因此神就可以掌控人类发展的步伐和时间。对比过往历史，我们现在身处的这一刻必然是科技到达最顶尖的时间，我们就更理解到，当我们越认知神所设计的定律，就越能够预知、驾驭和掌握这个世界。这个正是神对耶和牧师和锡安的呼召，成为秘密的揭示者，揭示神所放下的种种定律。因为我们所相信的神并非一位无迹可寻、善变的神，相反，只要寻找到神的定律，就能够计算和预知当中的结果。事实上，不单止我们肉眼所见、手所触摸的世界是被神的定律规管，甚至我们肉眼不能够看见、手不能够触摸的灵界亦同样被神的定律规管。因为无论是肉身的地球或是整个灵界，其实都是由神所创造，所以属灵原则同样是有迹可寻，可以经过计算之后能够预计出结果。例如耶和牧师早年花了很多时间教导弟兄姊妹如何运用各种属灵恩赐，包括神迹医治、赶鬼、恩赐运作等等，因为这些属灵恩赐的定理其实是可以藉着研究圣经而查考出来。当找到这些属灵定律和定理，教会中任何人都可以得着属灵恩赐的能力，不单止领袖能够行神迹，甚至门徒和平信徒都同样能够行神迹，运用属灵的复杂定理驾驭世界相对简单的定理。正如人们眼中生老病死是人类必经阶段，是世界的定理，没人能够脱离人类会随着年龄衰败甚至因而死亡的定律。因此社会能够计算出人民的平均寿命，但主耶稣的出现在世的时候向我们示范，原来圣经有另一个属灵医治的定律，能够驾驭疾病和死亡的定律。所以耶和牧师将这些属灵定律变成教材，让全教会所有弟兄姊妹都可以一同学习应用这些定律，随后亦得着被神超自然医治的相同果效。但是现今教会领袖却选择继续活在世界的定律里面，为着证明自己的不信和懒惰是正确，不惜否定属灵定律的存在，推说神是随着自己的喜好和善变行事，没人能够掌握神迹发生的轨迹，亦没人能够计算出来，甚至任何自称能够掌握属灵神迹定律的人都必然是异端。这个就是现时声称自己相信神
亦基督教界的可怜和可悲光景。其实当我们以定理的角度理解神的时候，就会明白现今基督教的愚昧和硬心。当飞机尚未出现之前，人都以为人类是不可能飞翔，甚至任何人有这种的想法都会被视为疯狂、异想天开和不切实际。因为世界受地心吸力的原理掌控，任何人在高处堕下，其结局都必定是死亡。但有人因为观察雀鸟，寻找出鸟类飞翔的定律，就是以更复杂的气体流动学定律驾驭地心吸力的定律。因此飞机的发明是因着一个更高级的定律，经过计算之后成为一种比汽车、轮船更复杂，甚至能够翱翔于天际的交通工具。从那时起，再没有人会说人类飞翔是一件疯狂、异想天开和不切实际的事。我们从圣经当中确实看见主耶稣基督动用比现实更高级的属灵定律，行出各样的神迹，包括水变酒、行水面、赶鬼、神迹医治、死人复活、五饼二鱼等等。但是2000年之后的基督教领袖却说这些神迹是不可能再发生，所以他们亦不会花任何的心力和时间去研究。情况就好像2000年前曾经有人驾驶一架747客机环游全世界，但是2000年之后却有人指出人类可以飞翔是异想天开和不切实际的事。这个是几咁愚昧、无知，甚至是罔顾现实的说法呢？然而日华牧师分析，属灵的定律亦都是神所创造的不变定理。这个就是神创造地球的时候已经定下的原则，只是在乎神有否让人知道这些定律和定理。当日华牧师愿意切心研究神的话语，神就向他开启不同的属灵定理，从过去的属灵真理施行各种神迹，至到现时的2012荣耀盼望信息，甚至是揭示历代历世智慧的总和。一切都是神刻意的在设计地球的时候将不同程度的定理藏在世界，为的就是有一天神将越难、越复杂、越精确甚至独特的定理向一班人揭示的时候，亦意味着神预期这一班人经过计算之后会从这些独特的定理当中得到世人无法触及的独特预知。假如神向我们开启一种独特的恩赐运作方式，这样我们就会有着别人没有的恩赐运作级数。甚至18年前，神将创作好听的诗歌秘密向日华牧师开启，这样石安教会就拥有其他教会都从未有过的过千首全音域石安新歌。因此经过30多年之后，我们从这间教会所学习的定律和定理，再加上2009年开始分享的2012信息和星际启示录，我们对属灵真理的认知和智慧已经是远远超过国际牧师和先知，就好像 Paul King、 Bob JonesKenneth Hagin、 Lester Sumrall 和 Oral Roberts 等等，他们甚至从来都不知道《星际启示录》的内容。因为神给予我们教会的并非是一两个圣灵的感动，而是将不同的定理启示去给我们。过往又说牧师将这些定理所产生的预知变成属灵的原则去教导我们，然而又说牧师在今篇主日信息去解释整个原理。当神启示他的秘密预定的时候，我们就会得着神秘密的预知，亦能够做到无人能及的创举。就好像解释星际启示录18年前开始的第一个音乐动势，创作全音域的石安新歌，以及研发能够播出全音域的石安剑等等。这些的秘密早已经是存藏在自然界的创造当中，只是从未有人知晓。但是当我们愿意切心研究，神就会在适当的时候将这些秘密向我们开启，就是在末后的日子成为所罗门级数的智慧人。那所以变咗喺里面有两样嘢，我觉得值得喺度再同大家分享嘅。第一个咧就系、是、呢、这个就系点解，譬如好似我哋对科技啊，对好多呢啲认识啦，就因为好多嘅科学家咧喺咁多年当中，我研究嘅免费能源啊，或者呢啲科学家，其实就按住呢个原则咪睇到咯。我一睇就知道呢个人系真系知道某一啲创造当中嘅原则嘅吓、啊，而跟住从佢哋嘅果效当中，你会睇到啦，系咪？佢能够
掌握到呢一啲神創造當中嘅秘密預定啦。咁譬如好似其他科學當中，我哋最近講嘅 MW 都一樣啦。咁而實上而家即係最近咧，我哋就研製咗一個咧，直成係我覺得啦，暫時係最勁嘅 MW 嘅衫嚟嘅。咁呢個衫嘅用處真係大得好緊要嘅。咁但係著呢件衫嘅時候咧，其實你會發覺有好多嘅，即係可以話咧好勁嘅果效嘅，其中一樣咧係會真係會排毒，會發得好緊要嘅。有時如果你發覺咧著咗咧，你極之多攰，而嗰種攰係極之多乳酸嘅話，其實佢就係殺緊嗰個人身體上面嘅癌細胞啊！咁所以變咗係好瘋狂。即係如果以我現時嚟講咧，我研究所有帶上身嘅任何一樣嘅所謂醫療用品咧，係冇一個及得呢一隻嘅。呢隻係最勁嘅嚇，即係喺咁多隻當中係最勁一隻。咁呢點就係點解我會揾到好多呢一啲？你哋到咁多年之後都發覺係勁嘅，就係咁解啦。無論帶自然嘅 pattern 或者屬靈嘅 pattern 都係嘅。就好似而家，譬如好似舉個例啦嚇，另一個屬靈嘅 pattern 就係、是、就好似而家你會睇到我哋咪藉著石安劍咧送出去帶好多人信主嘅係咪？但係其實有啲人會問啊，咁呢個會唔會帶起一個路德嘅復興啊咁樣？咁會唔會係越嚟越多路德係因為咁而會翻嚟啊？咁嗱咁當然有人咁問啦，但係其實咧調轉我哋應該另一種諗法。其實我哋應該另一種諗法，既然咧神係 all love and path 啊嘛，神係喺 all love 當中咁仔細為咗製造 path 啊嘛。是不是就好像等于你想做一个很漂亮的 iPhone 出来，由创造至制造。跟我讲创造至制造。是啦，没有一样东西可以错的。没有一样东西可以离开你的设计底下。它才是没有瑕疵底下去制造。全个人历史当中，既然是神讲明它是 all of a path 的话，即是里面有没有瑕疵，其实是没有的。所以你调转去想。你想想在人类历史当中，当你这样理解，你就知道来紧的路德是什么人。谁想知道 ?OK, 嗱。其实在嚟紧日子当中，路德系咩人呢？其实调翻转去谂，你谂下喺人类历史当中最后最大复兴嘅时候，神系用乜嘢方法去锁住呢啲人，使到佢留翻去到最尾，净系喺呢个真命天子教会当中信主啊？即系换句话讲，其实神喺人类历史当中已经计晒咧，到最尾咧，佢会用一啲嘅方法，使到呢啲人唔会去嗰啲黑店啊、神棍教会信主嘅。其实。在神创造万物当中，他是用音乐锁住他们。明白吗？即换句话说，你有没有想过，就是原来听着我们石安剑回来的人，尤其是很喜欢听我们的歌的知音人，其实他根本就是路德。因为由创世之先，神就用这个方法去锁住一班人。其实由贝多芬时代已经个个都知道的，就算连中国人都讲的，他说喜欢听音乐的人是陶冶性情的嘛。咩性情啊？你睇下听 rock 嗰啲傻仔，个个都好似人妖咁噶啦。但系问题，中意听一啲好温文、好听嘅歌嗰啲人咧，系会陶冶性情。佢哋系最识谂嘅人啦，最有深度嘅人啦。佢哋讲嘢同埋佢哋自己嘅宗旨系最好嘅人嚟噶。点解啊？因为音乐系神创造噶嘛。而家你就明白十八年前神点解将音乐嘅秘密俾我哋，亦甚至将咁嘅耳机俾我哋。因为今位创造人类嘅 Olive 嘅时候，神已经预定喺世界末日嘅时候系用 Tav 嘅呢个原理咧，藉着音乐啊，使到一班人都不屑翻嗰啲神棍教会。啲歌你有冇奇怪？点解过去几百年嘅圣诗大部分都系垃圾啊？系咪？即系佢哋根本都唔啱音嘅嗰啲。你有冇奇怪喺神嘅教会？因为神定嘅咯，系争好远嘅。如果你有啲人，你大家去逃亡就知道，啲人净惊讶嗰啲系诗歌啊！我哋做嗰啲去惊讶系诗歌，哇咁好听嘅，吓啲词啱音嘅，系咪？点解佢哋会咁啊？因为神做啦。喂，全世界嘅教会就系因为全世界教会都系咁啊，先证明系神做啊嘛。边个可以做得到啫？所以其实神刻意用音乐咧呢一个限制啊，佢唔俾垃圾啊巴兰教会拥有呢样嘢。你睇下佢嗰啲賣錢嗰啲唱嚟唱啲垃圾歌，如果你真係有嗰種叫做耐力，佢聽下而家新出嗰啲碟啊，簡直啊！你燒咗嗰啲鹽，嘥咗你啲電油啊、打火機同埋火柴，明唔明啊？即係垃圾嚟嘅嗰啲歌，係咪？點解神做嘅咯？神其實係特登用音樂去陶冶一班人，塑咗一班人，然後到最尾其實係神睺起佢哋嘅。你話奇怪，咁神點睺起？好簡單，嗰個係路德嘅話，神就使佢中意聽歌咪得咯。我咪讲你出世边个控制噶？边个将呢啲嘢摆喺你嗰度噶？边个将呢天分俾你噶？边个将呢啲嘅 sense 俾你噶？边个将呢 taste 俾你噶？系咪？全部都系神。嗰啲路德其实全部系最中意听我哋呢一类歌，仲要系听我哋呢类歌。嗰啲衰人咧就专中意听嗰啲 rock， 所以嗰啲唔系知音人唔好带佢翻嚟。
明唔明？系知音又未带翻嚟，因为佢系被创世之前已经定咗，佢哋系会翻我哋教会嘅。神系 lock 咗噶啦，因为出世嘅时候已经俾咗佢噶啦，所以变咗而家你就明啦。神喺呢个时候点解会俾石安圣果，会点解会俾石安剑，你就明白。又话牧师点解成日讲呢样嘢？创世之前啊，已经定咗佢系俾你屠龙啦。而家你就明系咪？虽然复杂少少，系咪需要咁多时间去解？嗱，但系问题就系话，所以而家你就明啦。我就系话调翻转去谂。不是说啊，我们石安剑会吸引啲路德，不是啊，那些路德是神好起佢，塑造佢，俾咗个 sense 佢，俾咗呢段时间你咁中意音，仲中意听呢种音乐。当佢一听咗我哋嘅歌咧，佢自然陶醉，佢翻嚟，佢直情觉得系神嘅呼召，系神嘅声音同佢讲说话，而佢翻嗰啲咪就系路德啦，明唔明啊？见唔见啊？呢个就因为点我会知咧？点我会预知噶？嗱，如果唔讲呢个原则，话俾你啊，我话。遲啲你睇啊，石安健會掕咗好多路德翻嚟噶啦，嚇呢啲人啊，中意聽我哋嘅歌人，佢會咁噶，翻到嚟會好愛主，自我跟進，你覺得哇好神奇啊，成啊咁啊，但係因為我知道神嘅法則啊嘛，係嘛，就係咁啫嘛。日華牧師分享唔同嘅定理以及預知，就係神做事嘅規律。當神開啟更複雜嘅定理嘅時候，亦帶嚟咗更複雜嘅預知同埋規律。今年神向日华牧师开启另一个定理，就是神在大自然所存藏的音乐定理。过去无数人从事音乐工作，包括作曲、填词、编曲、主唱、各种乐器的乐手等，但是人类历史却从未有一个人好像日华牧师一样，在18年前从神得到第一个动势，得着源源不绝创作新歌的启示，并且是全音域新歌的秘密和定理，因而让石安教会从不间断地每星期都有新歌。这个秘密并非落在一位作曲家手中，而是落在一位牧师手里。神选择将大自然所存藏的音乐秘密给予日华牧师。到了今年春分水瓶座应验的时候，神更将第一个动势第二部分的秘密交予日华牧师，是神在大自然存藏另一个更复杂的秘密，一个能够播出全音域好声音的石安剑耳机。而石安剑的演变确实好像日华牧师的预测，藉着屠龙以及完美音色讲座，令很多知音人轻易接受福音，甚至不需要长时间跟进，生命内涵就已经在短时间内得了极大改变。这个是30多年从未见过的复兴现象。日华牧师分析，原来这个就是我们等候多年在末后日子出现的路德复兴。神在创世的一刻就已经设定，在末后日子将会有一群路德在特定时间因为特定原因而信主，他们的信主是按着神的计划。因为万事万物包括每一个人类都是神所创造，我们过去从主日信息得知神掌控地球的程度远超我们想象，大至整个宇宙的星宿、国家大事的事件和地点，小至一条街道的街名，亦是神所掌管，只是神的掌管方式并非普通人能够察觉。因为神是 Aleph Tav 创始和成终，既然神掌管到一个阶段，由祂掌控历史进程，神对宇宙的掌控自然亦是丝毫不差。圣经更提及，没有神的准许，没有一只麻雀可以掉下来，甚至一个人的头发自己尚未能够数算，但神亦已经数算了。马太福音10:29-30，两个麻雀不是卖一分银子吗？若是你们的父不许，一个也不能掉在地上，就是你们的头发也都被数过了。人类被造的时候，神早已将不同特质放在人的生命里面，让他们自自然然有某种取向。神就是以这种方法在末后日子里面安排神所设计的路德独特进入真命天子的石安教会，而不是那些黑店教会。神就在创世之先已经预定了他所制造的路德，神早已预定他们的内心有着喜欢音乐的特质。其实自古以来，不论东方或者西方，越是富商以及有权贵的人就越喜欢听音乐。西方的音乐发展正是由宫廷音乐开始，就好像文艺复兴时代，著名的作曲家音乐之父巴克就曾经任职艺马工作的风琴手以及乐团首席。交响乐之父和弦乐四重奏之父海顿亦曾经任匈牙利亲王的乐长30年之久。贝多芬以及莫扎特亦是接受君主和亲王的捐助为他们创作乐曲。可见自古以来，音乐仿似是皇室贵族以及富商的共通语言，甚至现在古典音乐以及管弦乐团的现场演奏仍然是中上阶层的重要娱乐之一。而东方中国人亦知道音乐具有陶冶性情的功效，有研究更称音乐可以提高智商。因此我们从历史可以看见，音乐是有着这种地位和功效。
然而，我哋又有冇想过，其实音乐嘅地位同埋功效，都系神喺创世之先定下嘅设定。因此，神只要将喜欢某种音乐嘅特质，甚至系喜欢石安剑同埋石安新歌嘅特质，放喺将要成为路德复兴嘅人内心，陶冶佢哋嘅心灵。当石安剑被发明之后，因为佢哋有着喜欢石安新歌嘅特质，就自自然然会成为我哋嘅一份子。呢、这个就系神喺创造 Aleph 嘅时候，喺末后日子他所埋下嘅智慧。虽然历史上所有教会都会强调敬拜赞美亲近神，甚至1948年出现春雨秋雨的敬拜赞美复兴，但随着一众领诗成为巴兰之后，大部分教会都不再有好诗歌。尤其香港教会的敬拜赞美更可以用惨不忍睹来形容，因为大部分教会是翻译几百年前的英文诗歌，再配上广东话歌词，但是填词的音韵和歌曲并不配合，字音亦不符，往往闹出笑话，沦为外邦人的笑柄。当我们以音乐这个角度理解，我们就会明白到，既然他们的敬拜赞美只沦为外邦人的笑柄，他们对信仰是多么不认真，人格又是多么低堕。但这个正是神的计中计，让一群在自由旨意下走上巴兰道路的歌者，永远无法从神得到全音域诗歌和全音域耳机的秘密，令那些不愿意切身研究神话语的教会，永远停留在笑话一样的敬拜赞美。一群路德自然敬而远之，不会进入这些黑店信主，目的就是为到终有一日，有一间教会的牧师成为世上唯一能够得到第一个洞悉所有秘密以及原理的人。当这个秘密被打开，源源不绝的石安新歌就产生，好像是从水瓶倒出来的醇酒一样，滋润人心灵。神所塑造的路德就会对这些能够改变人心灵的诗歌吹之若鹜，成为滋音人，必然亦会进到石安成为一份子。日和牧师分析，往后当我们屠龙的时候，并不需要勉强人进入教会，因为有些人是喜欢属世属肉体的音乐，但神在创世以先亦已经让另一群路德基督徒喜欢石安新歌，他们就好像被新酒灌满，陶醉在石安新歌，对此爱不释手。这个亦是日和牧师曾经分享过，某些人现时信主是神在创世以先的预定，甚至特定被你屠龙，因为他们被造的时候内心早已有这个特殊设定。不论他们是贵族或者富豪，当他们被屠龙或者参与完美音色讲座的时候，经历一首石安新歌之后，他们就好像听到神的声音一样，跟石安一见如故，甚至相逢恨晚。这个就是日和牧师在神的创造法则里面所预计的路德复兴现象。神为什么要这样做？因为他已经预定，所以你知道他的法则的话，你就会预知了，是不是？所以日和牧师为什么会很多，你有时候会听我讲一两句的时候，发觉有时候用整个 VO 的解释，原因就是背后我知道很多法则是超越你想象，是不是？所以变成你会看到这个就是今时今日我们会将会见到的这些人，我们会见到世上最聪明的人，最有钱的人。为什么？我都说了，由贝多芬的时代已经是贵族才喜欢听歌的，明白吗？你那些交响乐是普通的乞衣就可以听到，是后来出了录音带出了 CD 才穷人才听到的，由贝多芬的时代最有钱的人才去维也纳听歌的，你知不知道？是皇室才走去这些地方去歌剧院去听歌的，你知不知道？你看那些戏，西方的戏，最有钱最有文化最是皇室的人才去。现在你就明白究竟神为什么给石安剑我们，因为这把剑送出去，你知不知道没几耐全世界的皇室最喜欢用什么仪式啊？你你知不知道？没错了，全世界都是最 top 的人。记住，那些不是个个皇室都喜欢，是神在他出世的时候已经给了喜欢听歌的这些将会变成路德的人，他们会喜欢到呢，迷醉到呢，他们甚至放弃他们自己所有这些，他会成为阿伯拉罕、尼罕本地本附加来到我们当中。我就是想给你知道，这个就是你亲眼会见到。但是为什么我会知道，而详细都不是只是凭一个感动，我是全面性知道，就是你们要学你的牧师，就是你一定要去珍惜这些神一早在创世之前隐藏了的预定。但是他如果想给你知道的话，他就会将隐藏这个预定的一些原则告诉你，那你就变成能够预知这些隐藏的预定，就变成你的预知了，明白吗？好了，所以最后我想每一个都跟三个人说，我会绝对全力去学习 All of and Have 的预知的，我会绝对
Amen。Amen。Amen， Amen， 好，感謝主。好，咁最邊我學到任何嘢咧？我咧就係歡呼鼓掌，多謝神啦。Amen， Amen。